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罐中主人。搞错了，再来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精灵王家里面的罐罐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录制一下精灵王家的新系列陀螺系列。所以今天呢，这陀螺系列我是打算开箱。这次开箱是因为有一位我的好朋友，他。要给我个陀螺，在我的生日，他就是不知道该选哪一个好。那我们进入开箱环节。好，我们今天就是要开箱 GT 时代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传说中的神刀，先帮他解封一下。我们现在就来开。Hello, it's me. What? 好，我们这里有一个，叫做 YM 轴，它的这个猪是可以动的哦。BY， 这个是头吗？啊，对，是头，四号环。但是你这里写的怎么是零号铁？给我四号铁是怎么一回事？红色的这个头环。这环是可以动了，大家，我们现在就把零号铁装上。诶，这个陀螺很特别，我的陀螺不成这样，诶，你们看一看，这个陀螺竟然可以把它的那个环整个弄到没有。哇，我们总算弄成功了，而且它的这个旁边呢大概这样啦。因为了给大家看一点更清楚，为什么我们不想要装上四号铁呢？因为它真正不是四号铁。如果大家想要看四号铁的话，也可以。我猜，四号铁换上，来，我们走上去。等大家，我们先放这里，这个前面这里，拿着用手枪，这个拿上去，找到的话你要拿上方向，方向是红的嘛？红的。呀，完美无缺。四号铁的话是这样，就是那种，它就很薄的一种铁吗？我也不知道诶，它也非常的美。这个是觉醒还是未觉醒？如果装上了环，大家可以在下方留言。然后这就是整颗的特写，我们换上我们的零号铁，因为它真的是零号铁嘛。好了，我们再换上零号铁。大家，我们终于把它换成零号铁了，环还是非常的厉害。